妈，没有我我们说，麻辣烫啥时候点？我还记得呢，我以为就打马虎眼把那三十块钱省下了呢。反正感谢吧，因为我怎么说呢？我每次直播能上个热搜，其实感谢这些直播间这些朋友们。你们有的时候就带那个刘宇宁直播那个话题，然后呢，就是让更多人看到了这个我在直播。其实是要感谢你们的啊，都是你们给我给我弄的吧。 非常感谢今天所有观看我直播的朋友们。一会儿呢，咱们直播间呢抽取一份这个，呃，一碗麻辣烫送出去。今天呢，咱们搞个活动，就是在今天晚上直播结束的时候会抽随机抽取一碗麻辣烫，送给在场的观众朋友们，好不好？咱们一会儿也跟那种就是那种网上那种商务直播那种那种的三二一截屏，谁是第一名，完后就送一碗麻辣烫，给你点个外卖。 啊，二十块钱以内就行，多少的标准？二十块钱不行吗？三十，三十，三十，啊！好了，那我信了，那有啥不信的？信不信的啊？一会儿我会联系我的这个刘宇宁工作室呵呵，随时在我直播间里辅助我的直播，然后到时候抽取一位幸运观众，送出一份价值三十块钱的麻辣拌啊，麻辣烫啊，再配个奶茶吧，你要求太高了啊！ 友鹏说：“为我五十，咱直接就是，咱现在就是抽取现金了。看我直播能领领取现金红包，价值五十元。”有朋友说：“宁哥，我是海外粉，我现在住在住在国外了。啊，什么事儿啊？就你的意思，如果我给你点份外卖,卖，你可能很难收到。呃”哎。 你想多了吧你？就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你相信在直播间这么多人，你能中那个奖吗？好，那就算你中上了，<laughs> 不行，我给你折现还不行吗？好不好？你实在说，宁哥，我在海外了，我能不能就是当时你给我折现，我就给你转三十块钱呗？<laughs> <laughs> 妈，没，我说，麻辣烫啥时候点？ 吃点别的不行吗？比如说什么小笼包子啥的玩意儿，比如说那个什么，就是比如说什么喝点粥啥的，不行吗？我还记得呢，我以为就打马虎眼把那三十块钱省下来了，点个土豆粉儿啥的，过小米线什么的也可以呀。有吗？我要吃大闸蟹，想得美。 算了吧，要不这样吧，那个啥，那个，这样式我这今天就先不送了吧。呃，兜没有零钱，嗯，那个兜兜里没有零钱，我下次下次下次下场直播这样，下场直播我抽俩呗，这样显得敞亮，啊，下场直播我抽两个抽两个那个那个外卖送一下，这兜没有零钱今天啊，嗯，都整的。嗯 你看，你看，我们我们直播有有几句正经正儿八经的话吗？纯纯这个直播在这胡说八道啊！啊、嗯，你们喜欢就是我那种就是有一些观点上的输出，还是说咱们就纯搁他瞎唠扯闲篇你们喜欢哪种的直播直播内容？咱们能不能就是给我透露一下，喜欢哪种，以后我就往那面方向发展，都可以啊。 都喜欢，反正我粉丝就是只要播就行，<laughs> 啥也别说，只要宁哥你多播，我们都都喜欢。你只要人儿在这，你别说话，你把那视频开的跟监控似的也行。海绵宝宝是男的女的啊？海绵宝宝就是咱不管原著里是男的女的，但是影视化里边一定是男的，因为他去海边玩的时候只穿了个裤衩你从他穿着去分辨，这就一目了然了。 你去，你去穿从那个，如果他在比基尼海滩那面去玩玩水的时候，你看，你看海绵宝宝游泳的时候，他穿啥？他穿一套比基尼，那是他是女的；他穿一套一小裤衩，那肯定是男的呀。嗯、章鱼哥呢？<laughs> 章鱼，咱们就现在开始讨论男的女的了，对吗？章鱼哥应该是男的吧，因为他叫哥呀。他不叫章鱼姐，他不叫章鱼妹儿。 他叫章鱼哥，他肯定是男的呀。那你这啥逻辑呀、啊？谢老板肯定是肯定是男的呀，因为他女儿管他叫爸爸呀。他有女儿，那个谢老板他有女儿，他女儿管他叫爸爸，没管他叫妈妈吧？那你这，你这这。 捧个偶像就是你，连海绵宝宝都看不懂的话，咱们就是国内这些影视剧，我觉得都是你是有对你来说是有门槛的，你连里边的演员男女都分不清了。那那谢老板是男的，那谢老板的女儿是男的女的。<laughs> 咱们以后这样子，我要不在直播间立个牌子，智商低于三十的，咱别进来，好不好？这里不太适适合你。 这里不太适合，因为我们讲的都是那种就是高级算术题，讲究这个生物学，讲究这个每个动画片里边生物是男的女的，都咱们都是分析的。你说谢老板的女儿是男的女的？这问题就是一个，就是，我觉得你这样式你明天啊上一个幼儿园门口，你就堵那个幼儿园小朋友。 你堵他，你就堵他。一出门一放学，你就堵他。你说：“哎，小朋友，我问你，那个你回答对了，我给你给你一块糖吃。”你说，你就问他：“谢老板的女儿是男的女的？”我跟你讲，如果这小孩五岁啊，我真容易被你问懵。超过七岁，他要答不上来，都不太可能。有个痞老板呢，痞老板咱不管他原型是男的女的。 你看，咱们就是就是作为一个演员，我做现在作为一个演员，咱们就分析这个人物了。开始看到分析这个影视剧当中的人物了。痞老板呢，无论他在这个生物学上他是男的女的，但是他在这个剧里他是男的。为什么呢？虽然他没穿他去，他也没穿裤衩虽然他去海边也没穿裤衩他也不穿衣服。咱们就这个东西就得从什么呢？从人物关系当中去去理解一个人的男性女性了。因为首先他说话的声音很粗犷啊。哦 他很粗犷，他就是一个怎么说呢？他是一个爷们儿的声音，啊，他是一个爷们儿声音。首先呢，咱们就暂定他是男的。第二呢，他有个老婆是个计算机，啊，他有个老婆，那个老婆是个计算机，所以就是通过这两点来分析，痞老板应该是个男的，明白吗明白吗有没毛病吧？我说痞老板的老婆是男的女的？你这个问题问到点子上了。 痞老板，你的老婆呢？是一个计算机。计算机呢，其实它是属于就等于 AI 了吧？啊，你想让它变男的就男的，想让它变女就女女的，这、就是你自己选择。主要是你给它放什么配音嘛？嗯，这个东西咱们就不，计算机 AI 的东西咱们就不触碰了啊。咱们只从生物学这个电电，因为我确实我我高中学的不是计算机这一块我高中学的是厨师。 啊、哦，计算机有别的专业，你可以到别的计算机专业里边问问。你说皮老板的老婆是男的女的？嗯、有朋友在直播间说，我错过了什么？我怎么听不懂你们在说什么？不重要，不重要。刚才的就刚才这二十分钟以内，全部都是废话。就是你听不听，对你人生没有任何的改变。嗯、也不能说这二十分钟呢，我整场直播四个小时基本都是废话。你听完就是“听君一席话，胜似听君一席话”嗯。啊。 就是这个，这四个小时就陪伴你虚度时光啊！有朋友说：“那小小蜗呢？蜗牛是吧？”小蜗啊，应该是一个男性。为什么呢？我没记错，是有一集小蜗好像看到看上了一个母蜗牛。我没记错的话啊，有没有这么一集？我不太记得了，可能是我就是臆想出来的。我记得有那么一集，可能小蜗看到一个母蜗牛，当时他好像是很开心。 好像是这样子的，啊，是吧？那蟹老板的女儿为什么是一只鲸鱼？<laughs> 我不太知道啊。我当时看完之后，我因为我不不是每一季都看，他可能是这样子的，就是可能那个蟹老板的女儿，我不知道那个具体剧情是什么，但是我感觉啊，因为他别看他是一个怎么说呢，他是一个动画片但他还在某些角度呢，也是就是。 宣传一些就是善良的东西嘛，有可能是什么呢？我我认为啊，是领养的，或者是什么呢？就是就是自己照照顾这么一个女儿，啊，就是应该是讲述了一个海洋生物被虐杀的一个凄惨的故事，你懂这个逻辑吗？可能他父母就是被人类捕杀了，然后呢，他就被谢老板收养了。谢老板虽然贪钱，但是他是一个还是很有爱的一个人。我分析是这样的啊。 所以你看剧的时候，你不能只看表面。你说，哎，他为什么是是蟹子？他是个这个鲸鱼？你得看看这人物背后深层的要教给你的东西。就海海绵宝宝这个动画片，告诉你一、那个一个东西，就叫做没有买卖就没有杀害。他多少出了多少季，只是讲了这些故事，没有买卖就没有杀害。